这是我们第三组的表演，然后我们先欢迎，我们先请第五组的第五组去准备。第五组什么名字？纯情小鸭鸭，左脚右脚。好，鸭脚也是专门用的东西。好，那我欢迎第四组 A Generation， 欢迎他们。
挺高，因为身高要称他们的身高很关键。我们刚才前面有一样高吗？这会一样高。这个就是很可爱的风格。给你自我介绍一下，都有谁？大家好，我是小妹。等一下，你不是杨丞琳吗？你是小妹吧？来一首定住啊！大家好，我是蓝皮的 Ken， 相信这次我应该都躲不过了。感谢你们。但是我已经是谁混的？看得出来非常爱日本音乐，就是日本的。然后前面我应该想说，我听过他的主题都没有听过，怎么一回事？从哪里来的？然后发现说，哦，还有滨崎步，可以让我怀念一下滨崎步。而且你们好可爱哦！知道身高可以告诉我平均要多少吗？哦，知道。我发现小妹变得还蛮高的。你不知道我们有别的绰号吗？什么绰号？叫小布隆公主。就一样高哎，我的妈！可是我想问一下你们的剧情哦，你们中间不是这两位相打吗？对不对？那你是杨丞琳吗？啊，你是草木子吧？那结果打一打，然后真的草那个杨丞琳就出来救他，结果杨丞琳救他出来，他们两个爱那个相爱之后又把你打死了，是这样子吗？好了，戏码变得很复杂，把大家带上一次就好了。我一看就是，哇，好可爱，那个身高子啊，现在很可爱，我觉得。那你们的那个团领主为什么要叫这个名字？因为基于台湾人选，台湾人是四大嘛，大的都用名称，用人选，用这样做比较正确。那我们谢谢他们啦。